迎收看本期手绘说车，我是嘉良。今天我们来聊聊魏派坦克300。先说外观，非常硬汉的外观设计，宽厚的轮眉，厚重的前杠，营造出极度越野氛围的同时，亦可增加其越野接近角及烂路通过性。塑料中网饰板贯穿连接两侧，圆形灯碗又显复古气韵。车尾造型四平八稳，抬高离去角设计的后保险杠，外挂式备用胎，简单的尾灯布局就没有什么多余的装饰了。所以说男人们对越野的追求就是这么简单纯粹。抛去外观设计来说，非承载车身的大梁也是让男人们兴奋的性感骨架。非承载车身的两根大梁可以在极度越野环境下增强车身刚性，提高车辆极限通过性。顺接着我们就来说一下魏派的全新坦克平台。该平台将来车型有望搭载动力更为强悍的 3.0T V6 发动机以及 P2 端的电气化混动系统，前中后三把差速锁必不可少，使其从容面对各种险境路况。前双叉臂，后多连杆整体桥非独立悬架，配合主动升降系统，保证舒适性的同时，亦可增加烂路通过性，公路越野两不误。说了这么多硬件配置，坦克300的终极目标还是为你带来最纯粹的越野体验。说到越野，就离不开一个词，改装。强悍的越野造型下，总能让我们联想起各式各样的越野改装。不妨让我们遐想6x6皮卡版的坦克大300，六个大车轮加长车斗，防滚架装上，别说，还真有勇闯撒哈拉的感觉。这么一改装，迪拜大佬的感觉是不是油然而生？换个背景瞧一瞧，还是挺搭的。做土豪就是这么简单。硬汉也有柔情，车顶帐篷一支，小桌一摆，垂个吊，撸个串，赏个景，享受与大自然相融合的惬意。弹幕区告诉我，这样的小生活你最想带上谁？当你一天醒来落入荒岛，这将是一场刺激的大逃杀战斗，你需要一辆全副武装的战车，防御铲、钉刺轮、防弹车窗、加厚装甲、高射机枪通通安排，这样的坦克300够不够坦克？如果说上面的改装太 man 了，坦克300也并非只是男孩的大玩具。如果说底盘低一点，轮圈大一点，轮毂亮一点，高级灰双拼色珠光车漆组合，车顶行李箱安上，这么精致打扮的坦克300作为一款公路休旅车也是相当好看的了。是休旅风还是少女的精致生活，这样的改装你们喜欢吗？硬派是一种设计，越野是一种乐趣。从1940年威利斯吉普车的诞生，从最初以战争为背景孕育下的交通工具，到现如今成为最简单粗暴的汽车运动，不变的是汽车爱好者们对越野最纯粹的追求。它不要快人 0.1 秒的定速，也不需要极为流畅的风阻系数，更不要复杂多变的空气动力学。翻过一个陡坡，通过一段交叉轴，越过复杂的炮弹坑，然后和车友们谈笑风生，这就是越野的乐趣。从前我们羡慕那些开着30-40万进口硬派越野车的土豪们，感慨自己年少无才，想玩却又没有合适的车型入手。今天魏派给予了我们这样的选择，专业级越野硬件，豪华内外式配置，坦克300的诞生将重新定义自主品牌硬派越野车的新理念，更是自主品牌真正硬派越野车的新起点，年轻人的第一辆越野车从此而生。